首先，我们来为大家介绍一下可服 100S5 这款产品的主要配件，有包装盒、胎心仪、耦合剂、耳机、小音箱底座、音箱连接线、电池、使用手册、合格证。装电池时，首先需要向右旋转电池盖锁，打开电池盖。装入电池时，注意电池大孔对仪器小孔，电池小孔对仪器大孔。胎心仪右上角的音量调节键也是开关机键，向下拨调大音量即开机，向上拨调小音量即关机。如何找胎心的位置？16周到24周，在肚脐以下的部位找听胎心的位置，一般从妊娠线的中间部位及其二侧开始找。胎心一般在胎动的另一侧，如果腹部左边感觉到胎动，在右侧找胎心；右边感觉到胎动，则在左边找胎心。24周以后，在肚脐的周围寻找胎心。100S5 适用于16周以上的孕妈，使用前先将胎心仪和小音箱连接好。开机后，在探头上抹上适量的耦合剂，平躺下来，胎心会更容易找到，听胎心的效果也会更好。测胎心率需要先听到胎心音，探头和皮肤摩擦产生的数值并不是胎心率，注意探头部分和皮肤完全接触，用一点点力气按压肚皮，听到胎心音后，探头固定下来5秒左右再看数据，正常的值一般在120到160之间波动，30左右的数值是起血流的声音，在其附近可以找到胎心音，数值在70左右的妈妈脉搏，应该换其他的位置再次寻找。区分胎心音、起血流、腹部动脉的声音。胎心音是节奏比较快的有力的咚咚声或者轰轰声，仪器显示一般在120到160之间。起血流是节奏比较快的，像吹风或者流水一样的声音。仪器显示一般在30左右。腹部动脉节奏和妈妈的心跳一致。仪器一般显示70左右。胎心仪应该保持怎样的使用频率？每天早中晚各听一次。如果遇到胎儿胎动情况异常，也应该及时监听。找准胎心位置后，每次听1到2分钟即可，不要超过5分钟。使用时，扬声器不要放在肚皮上，因为主机扬声器发出的声音会通过肚皮传给宝宝，影响宝宝的休息。为什么没有胎心音也会有数值显示？胎心仪的探头是非常灵敏的，特别是抹上耦合剂以后，即使非常微弱的震动也会导致数值显示。胎心仪就是利用这个原理测量胎儿心率的。由于胎心仪无法区分胎心和其他震动，所以我们找准胎心位置，听到像小火车一样的胎心音以后，仪器才能正确测量胎儿心率。为什么胎心率会突然升高到200以上，然后恢复正常？突然上升到200，一般是胎动导致的胎心率瞬时冲高，一般立马会降下来，不用担心。如果超过20分钟还是居高不下，就需要咨询医生了。找不到胎心位置怎么办？先确认下自己的怀孕时间是否已经足够，
然后再参考使用手册找胎心。胎心在早上会比较容易找到，找不到胎心的妈妈可以在早上多多尝试。